大家好，我是旭哥沃克汉幻算旭哥手游攻略，那这是马赛克英雄。好，旭哥来讲一下这个可以拿到20000多钻石啊，这个非常高机会可以赚到这个20000多钻石的隐藏版的限时活动啊，真的非常棒，而且是完全免费的。那这个时间非常短暂，这个隐藏版的活动一定要好好把握，攻略就会分享给大家。以这游戏的最新的序号还有详细的兑换教学啊，兔年最多礼包嘛都在旭哥的攻略。好，还没订阅频道呢，记得订阅频道，随时观看旭哥手游攻略。那频道各种最新的手游攻略，还有礼包嘛、礼品嘛、兑换嘛、游戏的虚宝序号独家最新。好，那旭哥有设置这个旭哥手游攻略的马赛克英雄专区，那这边有各种马赛克英雄最新的攻略、最新的福利，还有最新的序号啊，各种礼包嘛都会放在这边，还有这个角色的攻略啊、各种转蛋啊、福利、各种最爽的色色的东西都在这边啊。好，那在神域里面的遗忘之河，左脚神域点进来，在遗忘之河呢，这边有钻石秘境啊，它这个真的很秘境啊，真的是隐藏版的限时活动啊，每周二、周四。6点开到晚上11点59，这个时间很短了，大概几个小时而已。然后一错过就要再等很久了，有时候就要等到下个礼拜了。那这个限时时间快结束了，这个真的是限时隐藏版的超好用的活动啊！它这边除了每个关卡可以赚钻石之外，中间有一个幸运星，幸运星就是有这个拉霸，那像旭哥就可以拿到5倍的钻石，刚刚就转到5倍嘛。那幸运星是非常好，然后这个幸运转盘呢，它最多可以拿到18888钻。那等一下旭哥会实际操作给大家看，这个真的是最爽的隐藏版的赚钻石的这个活动。好，那这个钻石秘境呢，也记得要打，因为是这个礼拜二、礼拜四绝对要打，有时候忘记就亏大，它这个等级会往下掉，所以这个一定要打。那其实很好清。这个也是隐藏版必学的秘招啊，绝对不要错过。没有，要看诅咒之刺修炭了，又是一个一打多的这个，有看旭哥的攻略就知道了。这个修炭，有没有126钻呢？打精英。那今天打完呢，会有这个转盘。刚刚旭哥转了大概好几千的这个钻石，因为他会有这个5倍嘛，刚刚有转到5倍。旭哥差一点点，旭哥现在99级，100级就可以跳过了，所以还差一点啊，赶快冲到100级。这队其实玩起来还蛮顺手，真的蛮适合平民玩家的。哦，这次血怎么那么厚啊？可能现在等级越来越高，之前他这个都一下就秒了，他越后面这个。怪的血量会越来越多，然后也比较弹。好，这是有260钻。那接下来就可以玩这个钻石大转盘啦。这里面最多18888钻，刚刚大家看到最多18888钻，钻石大转盘。好，那越后面的奖励越多啊，钻石越给越多。刚刚那个钻石大转盘大奖是18888，真的蛮爽的。有抽到应该就是啊，不愁吃穿了，可以爽爽开抽了。所以大家都有机会啊。哦，诅咒之刺要修炭了。哦。有没有一只清场？他就是1打5、1打6那种神角、啊。那旭哥攻略就没错了，156。那最后要打 BOSS 了，时间好像只剩一点点而已。好，把这个 BOSS 秒掉了。
血有点多啊，爆死你啊！好 ，KO， 哦，这一次拿到780钻欸，瞬间钻石就大暴增，那成就还可以解两个，240钻，哦，这一次算是赚很大，爽啊！那这个绝对是拿钻石啊最好用的招式啊，最好用的秘技就分享给大家啦。好，旭哥来分享这个游戏最新最全最多组的限时礼包码总整理啊，大家注意一下是限时礼包码，所以要赶快去兑换，那时间到了它就会过期的。限时礼包码的兑换教学，那我们首先点画面左上角人头，人头点进来之后呢，在画面右下角兑换码，那在画面中间就可以输入了。好，最新的是 26SDCP。26SDCP 领取这个288钻，再加上两个转蛋券200戒石，有钻石啊，爽爽领起来。HTLF23。好，那这个有888钻，还有50个哇，五星角的碎片，这个还蛮好了。这次福利给很多，还有这个重置凭证，然后这个金币24小时哦，两个，这次福利非常棒。888按领取。这个有两个转蛋券 WACKYBOYS69 按领取，最后兑换成功有转蛋券戒石还有0104按领取，这个有两个转蛋券200戒石加金币，就来输入最新的 MY0104按领取，然后就可以拿到转蛋券，然后戒石还有金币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输入这个 YT0104 按领取。这个有两个转蛋券，然后戒指还有金币。HERO666按领取，兑换成功200K 的金币，将五个转蛋券。好，那接下来输入这个 BRIGHT0104 按领取，这个有两个转蛋券。好，那接下来输入这个 K70104 按领取，这个有两个转蛋券，200个这个戒指还有金币。FKZJ0104 按领取，就有这个很多经验值啊，然后金币，还有500个戒石啊。NEWHERO， 那大小写大家注意一下 ，NEWHERO 按领取，又有这个500K 的金币，然后200K 的这个经验。好，那么输入这个 NEWFUN。NEWFUN， 那大家注意一下大小写 ，NEWFUN 按这个领取，显示兑换成功，哇，全套的一星装啊，爽！好，那我们输这个 NEWSTART 一样，注意一下大小写按领取，哇，300钻加转蛋券加这个哇，月辉石、月辉占星石啊，这个超爽的福利。好，那我们输入这个 PIXELHERO 按领取，哇，你到这个转蛋券加上这个哇，100个灵魂结晶啊。好，那我们点画面右下角的福利，福利点进来之后呢，我们往这个右边滑，滑到最右上角这边有邀请礼包。大家这边只要输入这个好友的邀请码呢，就可以拿到这个500钻石，加这个10个转蛋券呢、啊，然后这个五星神角，这可以免费入手一只五星超赞，还有这个100。好，那大家可以输入旭哥的邀请码，那你开服的话就可以领到很多的奖励，像是钻石啊、转蛋券啊、五星角这些很棒的福利，爽爽的领起来，对你的开局呢非常有帮助。那旭哥的邀请码呢是3691。D6AFC0AC 3691 D6AFC0AC 这个旭哥邀请码在画面的这个左上方3691 D6AFC0AC。 好，那今天攻略就录到这边，大家记得订阅旭哥的频道，看旭哥手游攻略，各种最新的手游攻略，还有礼包码、礼品码、兑换码、游戏的虚宝需要独家最新都在旭哥的频道。